Hello，大家好，我是翔翔熊。所以今天依约的过了一个礼拜以后，我开始来教，就是从主歌到间奏的部分哈，这是第二 part 部分。那其实这一 part 应该还算蛮简单的，只是有一些16 bit 的闷音，对，要切换。OK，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就是主歌的段落的前4个小节，那我先照着节奏弹一次。那其实我上次节奏的时候，前奏的时候有讲过，这首歌是好几把吉他一起弹的，所以一进到主歌的时候，其实你如果有戴耳机的话，你应该还是听得到左右声道各有一些吉他，然后他们打的节奏是不一样的。那如果说你是要一个人弹，也是一样，一个人弹你要尽可能的用一个节奏，来去囊括这左右声道2把吉他。那现在我在上面写的节奏，其实就是我的结论就对了，就是我把左右声道的节奏吉他尽可能的合在同一把里面弹出来。所以，有些闷音或开放的地方，可能其实跟原本的吉他会有一些小差异这样子。但是一个人弹的话，我觉得这是最好的方法。所以第一个小节很简单的，一个开放，然后剩下都是闷音。第二个小节全闷音。3个小节，OK，这边唯一会出现一点小问题的，应该就是第四拍这个段落。它的节奏实际上是下下上下下上下下上，懂意思吗？所以它是一个16，一个8分音符，然后配上2个16分音符。那很多地方，你可以看到我这边实际上写的 picking 七号会是下下上，那很多人不明就里的，他就会这样子过来。那等到 C5 的时候，它就会变成这样子，相反的拍子。那所以它这个节奏，我现在把它写分开，实际上它是完整节奏，看起来其实是像这样子。就中间其实会有一个挥空拍的段落，就是哦下挥空下上，对，所以完整弹起来的节奏应该是像这样子，哦下下上，OK 吗？那你再顺序才不会乱掉，所以第三个小节，好，第四小节，有一个小小的 fills，这边我会建议都用食指做，我上面有标手指头，就是一开始的闷音两个，然后第二拍，对，然后第三拍，然后2个下，一个垂音。然后，OK 吗？所以完整弹一次。接下来往下4个小节，其实也是差不多同样的内容。那我还是一样先弹一遍。2、3、4，好，那这一个段落应该只有第四个小节会有一点点跟前面不太一样的地方。当然，第一拍你会看得到哦，我现在蓝色第一拍的部分，一个开放，2个闷音。这边闷音的话，因为下上速度比较快，所以你可以看到我都是写只有一根弦，而不是。但是你如果下上，你可以拨到2根弦也无所谓。但我自己是习惯，对，就是在下上的时候，就是来回十六分音符的来回的时候，我是习惯只拨一根弦。对，然后第四拍。你会看到有一个第17格，2个一起下滑。其实这并不是一个和弦，或是你只要发出一个往下，对，就是很多乐手刚开始 solo 的时候会有一个自己洗手声，对，类似像这样子，就是一个
效果音的东西，你不一定要从第十七格往下掉，你要从第十九格、第十八格、20格都无所谓，只要一个往下掉的声音就好了。所以第四个小节，可以吗？好，接下来往下，然后接下来往下这四小节，你可以看到，前两拍我弹一次，然后后面。第三拍这个第十个跟第九个，实际上是人工泛音的意思，它上面有个 AH，所以 OK 吗？第十个跟第九个都是人工泛音，所以这边可能会稍微难一点点。我从第一拍弹到现在蓝色这个第三拍为止，OK 吗？然后第四个拍子的时候两个闷音，所以完整弹完这个小节。好，第三个小节啊，不好意思，第二个小节，OK 吗？再弹一次，哦，有一个开放的音符，然后跳到下一个把位，对，这边都是闷音。好，从第一个小节弹过来。好，第三个小节，第三个小节其实跟第一小节有点类似，也是一样，第三拍会有一个人工泛音的范围。好，现在是这里，OK 吗？再弹一次，我是用食指，OK，然后最后到达第十二个的 A5。就是一个往下滑的部分。那人工泛音的使用方法呢？对，我之后如果有另外其他的影片的话，我再介绍怎么弹这样子。那或者是你可以去搜寻看看网络上有关于人工泛音的教学哈，因为初学者可能比较不太懂人工泛音到底是什么东西。好，那我现在弹一下这四个小节，一二三四。那往下走四个小节，好，这边就是快要进副歌的段落。这个其实还蛮简单的，应该只有最后一个地方哦，它上面有实心点。好，之前有讲过，实心点的地方都是要直接把音符断掉。那我们就直接弹一下这个小，因为这四个小节比较简单。进副歌，来继续往下伴奏的部分。其实如果说你基础打得不错的话，其实应该都还算蛮顺利的。然后接下来进入副歌的第一个小节，第一拍也是一样，一个八分音符配上两个十六分音符，这种跑马拍。这首歌它会一直出现这个拍子，好，就是一。好，如果说一二三四的话，它落在的是一三四颗哈，所以第一个小节第一拍，第二拍，OK，第三拍，第四拍，好，一样，所以合在一起弹，好，不好，再一次，OK 吗？有问题？再一次试试看，我配的节拍弹出来。一二三四，OK 吗？再来一次。好，现在是第二个小节。第二个小节的话，第四拍是我自己加上去，这其实是人弹顺手的一个符号。你可以看到第四拍这边第三格、第五格，然后它到第九格、第七格这边有一个斜线连上去，但是它不是一般的滑音。如果说一般的滑音，你可能会看到它底下还有一个圆弧线，对，然后这边上面的那个下拨记号变成跨弧了。因为你只要看到一个圆弧线的话，记号它其实是你从第三格滑到第七格以后，你不用再 picking 一次，所以类似像这样子。但是如果说你看到的是，只有斜线，并没有圆滑线的话，
你到了第七个的时候，你还要再 picking 一次，像这样子，懂意思吗？所以我现在从第二个小节这样接过来，好，你可以看到到15的第一下的时候，你还是要 picking 一次，好，这个记号其实是有差别的。OK，然后这边其实因为我是用滑音来连接这样子的 power chord，你在移动的时候声音比较不会断掉。好，那我现在来弹一下这四个小节，预备来一，从第一个第一个地方开始来一二三四。大致上就是像这样，当然这个第四拍的这个也是一样，它后面会再接到下一个和弦。那这边好，这个小节我也弹一次，好，总共四个小节，二三四。没什么意外的，包扣。下一个小节一样。这边都很简单，重复性比较高，我就直接就是四个小节，四个小节直接弹一遍。一样，再往下走四个小节，一二三四，哦，不好意思，三四。这边稍微有点不太一样哈，跟第一次，这边的话是根音，这边有一点点低音顺降的感觉。好，它一开始是低五，然后降到 C 升，然后最后再降到 C，所以。OK，到第四拍的时候，第三个小节的第四拍的时候，也是一样，一个虚晃一招，然后接下来接到两个低，对，一次升半音，下一个小节哦，这边就我们会进展比较快。如果你真的有什么问题，不太懂的话，那在底下留言跟我讲一下。OK，好，接下来是要进收前的这两个小节，一。二三四，来，第一拍一个闷音，一个开放，然后第二拍，第三拍也是一样，前面有一个断音，然后接下来第四拍 G5 也是一样，staccato 断音，然后 F5 要演两拍，最后 G5。一个断音断掉哈，第四拍是休止符，没有弹任何东西。接下来就进来了 solo 的部分，好，这是第一次的 solo 部分。OK，第一个小节，这个第三个、第五个，然后有一个圆圈圈起，它是四拍的长度，所以就是如果说拍子四拍，可以吗？然后这边是第一次的 solo，你可以看到第三弦的第十格，我这边是写，底下是写无名指，就是三的部分，然后往上推音，然后小指在第二弦的第十一格，不要推音，就是这边我推弦记号只有写在第三弦的第十格上面，所以接下来第二弦第十一格不要动，可以吗？再做一次，后面。有三个一样，它是你只要看到推弦记号写直线的话，就是在推弦音的状态下直接拨再拨一次，OK 吗？所以它，但是它上面有 staccato 断音嘛，那这边也是一样，你有两种方式可以去断音它。第一个就是你用弹片直接弹完了以后，弹完以后直接粘上去，对，像这样子，或者是我在影片里面我是用。中指就是有点 chicken picking，因为我觉得这样子可以断得更让我喜欢。对，我也讲不出其他的理由来哈，就是我会习惯用中指。对，因为那个
闷音可能会，我会觉得这样子闷音闷得比较干净，所以，好，再做一次。对，最后面到这边的话就是掉下去了。好，接下来这一拍两个八，好，两个第八格，这的话我会建议你直接食指。好，一口气按紧第三弦跟第二弦的第八格，那自己就是双音搭也是一样，就有点蓝调哈，双音搭很喜欢弹。OK，所以这一拍，你可以看到我这边 picking 技巧也写下下上，因为拍子的关系，交替拨弦有一个很大的重点，就是它不是前一个下下一个就上这么呆板的规则，而是它其实是交替拨弦，实际上是按照着节奏来进行的。当然也是一样，这个很基础的部分，我们可能日后有机会再详谈这样子。这边节奏记号，OK，就跟前面一样，所以这边节奏记号只要是长这样子的话，picking 记号都会是下下上。哦，我弹错了，sorry。对，所以是下。然后这一拍，前面的两个小小的第八格，食指一起按着。然后，因为你可以看到那个第八格下面并没有跟着任何节奏记号，所以它也是一个休止音。弹了以后，立刻用无名指一口去锤两根弦到第十格。所以慢慢弹，从这边开始的话，对，要小心消音的部分哈。最后，第三弦第二个一个人工泛音往上弹，对，不用推太快。好，因为这边 solo 的细节比较难吼，所以我稍微把速度降慢一点点。OK，可能不够慢，我再稍微降慢更慢一点点。OK，好，然后我从第一个小节开始弹。弹完这四个小节，一、二、三、四，OK 吗？再做一次。好，接下来是原速度104，那我再弹一次，一二三四。那这边这个段落我们就交到这边来哈，这是第一次主歌到第一次 solo 结束的地方。你会遇到的可能有一些双音，然后人工发音开始在慢慢会出现了。那我自己觉得比较难的应该是 pre-chorus 的部分，就是刚才有第十格跟第九个发音的地方，那个要弹得干净，其实你对人工发音可能要需要多一点练习。好，今天就到这里啦，下课有问题的话，欢迎在底下留言让我知道，或是你想要知道什么更细的事情，也许等这一系列的灌篮高手的教学结束以后，我可以开始有一些可以教大家的东西，这样子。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啦，拜拜。